那大师，您提到二十二页，您今年几岁这个文章里头，我觉得这段话我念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可以，等于就是把大师刚刚所说的做一个注解。您说，这就好像男生每次在问女生年龄的时候啊，女生讲话都是迂迂回回，圣梅你几岁？你看不讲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迂回，直接拒绝回答。是，所以您说这个啊，就像就是开悟这种东西，就像女人的秘密一样。那开悟的人必须严守开悟的秘密，因为开悟不能随便说。如果对于一个接近开悟者，那略略点拨可以，但是如果说出来的话惊世骇俗，那就会被大毁谤。大师请教你，我想很多现场的这个师兄师姐也很想问，为什么会惊世骇俗、大毁谤？为什么？哦，是这样子的，禅本身是应该讲起来是不可说，就是不能够讲，只是围绕它的周围这样子绕，啊，点拨的话是说你已经差不多快要破壳而出，那时候再给你点一下，你才能够完全清楚明白。那这个像年龄呢，这个是一个秘密啊，女人呢本身的秘密，禅本身也是一个秘密。你问我说为什么会惊世骇俗，因为我如果讲了出来，很多众生都会认为我啊，这个莲生佛卢生燕是神经病了，应该在台中要送到静和去，静和医院啊，精神病医院。真的，你把开悟讲出来了，甚至在众生面前完全把答案公布出来了，因为他们不相信了，就认为你精神有问题了。所以一个最高智慧的人，如来智慧的，在众生的眼中啊，有可能他是精神病患。精神病患啊，跟开悟啊，只相差一张纸。精神病患是执着，开悟是完全没有执着。但是没有执着，但是没有执着跟执着只相差一张纸而已啊。其实是一线之隔。对。我收获很大，真的，我真的，你看我每天在执着说，比方说我要赚多少钱什么，我觉得我会发疯哎，我会变神经病。可是如果我今天没有执着的话，真的啊，那就还有机会，像大师所说的，还有机会可以做一点小小的开悟，那也许就可以有一些点拨了，对不对？中国，您就是太执着了。放心，接下来大师会给您很多的开悟。